大家好，我是老船长。今天星期二，昨天啊，我坐在这个地方啊，我说啊，接下来特别不要放空台指期，也不要做选择权的 buy put。昨天礼拜一我有没有讲？没有讲。每一个观众赔5亿8千万新台币啊！虽然不关我的事啊，我也没有在带期指会员啊，但是我知道的是，市场上绝大多数的期指老师都把会员带的怎么样？生不如死，输的一裤子一塌糊涂啊！但是呢，节目上呢公布假绩效，表演的耀武扬威，这里买这里卖，这里买这里卖，这里买这里卖。对不对？你是不是参加这一种？那你应该要再去工作1、2、3、4、5、6年个邓癌，然后呢，没有错，你就是猪脑袋。我没有收费，我直接预告。我昨天预告，今天台北股市果不其然涨了多少点？各位看，哈哈，200几十点呐、啊，2个字解完了，嘎死，对吧？我也常常比较开玩笑的讲，我说啊，这个市场上，我老船长啊，说自己啊，看大盘啊，看指数，我如果说我是第2名的话，相信没有人敢讲他是第1名啊。我之所以不带期指会员，我讲过无数次了，因为我觉得那个赌博的成分很大，这是我个人的观点，你可以不认同没关系。好，但是我这样子认为，我不带期指会员，并不代表我看的不准，对不对？我就是觉得自己看的非常的准。我讲第2，没有人敢说他第1，我才在节目上坐在这个地方跟大家告诉一下，明天不要再放空了，对不对？你看这一路来，你的老师带你空啊，我看你快要无家可归了。而我说什么？我说啊，这就是一个大多头格局的市场，你不要预设立场，它什么时候要跌，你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观念，甚至是习惯。大多头市场你就做多就对了，你不要听那些空头老叔啊，那个已经害死人了，真的。这是第一件事情，那第2件事情啊，叫做昨天呐，我请大家来怎么样，赶快来索取资料，输入168，郭哥，我们调一下这个反光，好，看到没有？你昨天凭良心讲，有没有加入我的？这个你不用打电话来公司，这边有这个。你输入就好啊，或是你照一下 QR code 啊，连电话费都不用花。你昨天有没有参加我的 Line？ 甚至你之前早就参加好了，我只是好心提醒你，我 po 资料上去咯，对不对？你要赶快输入168来索取哦。老船长平常不会 po 东西上去的，我是全投顾业，听好啊，全投顾业。Lite 里面最干净的分析师啊，我也可以每天请我的助理 po 一大堆的东西，每天 po 38档股票啊，然后最后有中的就说是我的啊，这种下三滥的事我真的干不出来啊。但是你看，绝大多数的老师都有在干。你们参加这么多老师嘛，不是只有我的 Lite 你有加入嘛？你会发现只有我一位跟别人不一样。我 po 给你的东西，你一定要注意，我不是乱 po 的。你们不是会员来索取，但是我把你们当作是准会员。别的老师啊，他们的 line 啊，把你们当成是猪脑袋啊，想方设法把你们怎么样骗进来啊。到时候你参加会员，你发现，怎么老师节目上讲的，跟他带你做的是不一样的哦。好，那昨天呢，有进来的朋友全部都是我的证人。包括原来就有加入的啊，他看了电视，他就168索取了。那么我给大家的是这一份资料，注意看好啊，哪一个字不对，来跟我领5亿8千万新台币。好，
那新光金最近啊，是我们国内最红的金控公司啊，那你注意看这一整张最重要的地方在哪里？在这里啊 ，EPS 0.66，什么意思呢？看好啊，不是一整年啊，猪脑袋看好啊，累计前5月税后纯益，前5个月你听得懂哦？这国小1年级我教一次就会了。一家大型的金控公司，它前5个月赚高达0.66元。老船长啊，0.66元呢，前5个月是很多吗？当然多啊。好，所以今天你看到这一集，你一定要珍惜啊，因为接下来新光金的飙涨，可能你是有机会买一台车子的。老船长真的假的？那你就看好啊。首先我们来看一档股票2820，好，各位这一档是华票啊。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华票第一季赚0.32，好，0.32。我们呢，因为金融股它其实是蛮稳定的啊。如果没有什么业外的挹注啊，或是业外的亏损的话，我们0.32把它乘以2就是0.64，这小学数学吧？为什么要乘以2？因为第一季赚0.32啊，第二季如果也赚0.32，上半年是不是就赚0.64啊？对呀，老船长哈，那它的股价现在是多少？15.55块，好，15.55块哦。假设华票到了上半年结算。赚0.64，然后它的股价是15.55，没错吧？好，那新光金对不对？我刚给你看了，它1到5月赚高达0.66，就已经比你华票来推算上半年要多一咪咪啊，1到5月而已哦。啊，新光金的股价多少？不到10块，不到10块啊，华票。对不起啊，重按2820啊，华票多少？好，华票15.55。换句话说，他们之间差了怎么样？将近5块。那为什么？等一下我会讲。好，我们再看一档哈，那2834啊，台企银好，2834，好，台企银我们来看一下哈，对。它第一季赚0.35，我们也把它乘以2，叫做上半年赚0.7。新光金1到5月赚0.66，你赚0.7上半年我新光金再加1个月，我也怎么样？跟你一样，或是比你多一咪咪，没关系啊，就算跟你一样好了，好不好？来，我们看台企银股价多少？17块多啊，17.55。将近比新光金多了将近7块钱。那接下来有很多档例子，你们自己进电脑去看、去抓，你会发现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说以新光金这样的获利，1到5月已经来到0.66了，上半年脚拉拉都超过7毛，对不对？它的股价跟其他的金控公司比，或是这个金融公司比，人家都至少叫做 at least，OK， 15块以上。结果呢，你新光金连10块都不到。换句话说，有5块多的叫做基本基本的啦，听得懂吗？这时候就有人要打脸老船长，老船长不对啊，市场就是反映的一个现实啊，你要尊重市场啊，你就不到10块啊，对不对？好，所以很多东西你不能够只看外表，没有错，市场决定一切，市场永远是对的，但是你要给它时间。你现在看新光金不到10块，那就是对的因为市场就说它不到10块啊。但是你隔一阵子看，我告诉你，新光金市场给它的绝对不是10块，而是我老船长讲的，叫做基本盘15块以上。为什么？它有这样的实力。那为什么现在市场不给呢？很简单，它过去一段时间
好，各位看一下啊，都是亏损，亏很久了。为什么？因为有一个董事长叫吴东进啊。那吴东进呢很有名啊，最近大家看这个关键时刻啊哈，这些政论节目都有讲，我就不在这边赘述了。总之啊，星光金控在他的领导之下，亏损连连。好，那现在还是他领导吗？不是，早就换了新的团队。而这个新的团队进来了以后，竟然听好啊，把这么大的一个金控啊，股本啊1500多亿啊，把它搞成怎么样？由亏转盈，而且赢非常多，不容易吧？那但是市场上并没有反应过来啊，尤其这些散户朋友，过去啊，买了星光金控的股票跌死了，不满的不满，抱怨的抱怨，唾弃的唾弃，卖光的卖光，很正常嘛，对不对啊？别的股票那么好，不会去买别的股票，是吧？对啊。但是这种东西就需要时间。我们说一家公司由亏转盈，上市公司哦，其实不容易耶。要是由亏转盈不容易，由亏转盈它就是一个大利多。果不其然，看到没有？好，就开始往上喷。好，然后呢，我说过由亏转盈会喷到哪里，要看你的基本面。你公司如果没有赚钱，你喷什么东西呀？对呀。好，第一个它有赚钱，不但有赚钱，而且怎么样？今年1到5月竟然高达0.66。第二个，它还有合并的题材，各位懂吗？你看换了新的团队多厉害，由亏转盈。那我说过，你要把自己变得很好，你就待价而沽，对不对？你如果条件很糟，谁要跟你并啊？跟你并的不是倒了8辈子了没？对呀，老船长。所以下半段节目回来，我们继续分析之前，现在先帮我按赞，并且转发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所以换句话说，昨天你看了我的节目啊，那么观看次数大概2000多嘛，2000几百啊。你看了我的节目，你没有怎么样加我的 Line@ 或是你本来就有的啊，你连输入168看看我送什么资料，你都很不屑的，那没有关系啊，吃亏的是你，明白吗？这个社会是这样子哦，机会是留给很勤劳的人。你连这样端一下1秒钟你都不愿意的人，你想要在股市赚钱，我觉得不大可能啊。那昨天呢，你加入 Line@ 或是本来就有的哈，你拿到这份资料，你有眼睛吧？你会看到这边，你会觉得很奇怪，1到5月竟然高达多少？0.66。会研究的人、聪明的人，在股市有经验的人，就会开始把这些金融股一只一只怎么样，一株株把它按出来，然后看看 EPS， 大家做个比较，你会发现真的像老船长讲的一样，跟你赚钱赚一样水平的股价都在15块钱以上。好，所以你注意咯，星
光金控是由亏转盈，那么由亏转盈在股票市场有一个不成文的这个惯性，就是票面10块起跳。换句话说，你长期亏损的公司，你的股价就在10块以下。这个老一辈有在做股票的人都知道，这不叫知识，这叫常识啊。所以各位你要注意啊，它很快，也许明天就回到票面10块了。然后我说过了，它就怎么样，要回到它的基本面应该有的价位。这些我们都不要讲什么啊，有谁要来并它，都不要讲。我觉得自立自强靠自己啊。你看台北市天龙国中的天龙国的地段在信义计划区啊，那里面你有眼睛，只要台北人都知道，去那边逛就知道哪一家百货占据了绝大多数的怎么样精华中的精华的地啊，自己去看就知道了，那多值钱啊 ！location 啊，那永远不会改变的，几乎啊，好，那表示这一家金控握有很大的资产，都是怎么样非常好的资产嘛。再加上经营团队改掉了，对不对？现在这个经营团队我们怎么样？非常棒一直亏，弄到赚钱了，不容易。好，那么这时候你就要知道了哈，不用人家来并，这种题材都不需要。我认为星光金控它一定会回到它应有的价位。那比照其他的金融股，就是15块钱起跳。这样大家懂意思吧？那我昨天把钱送给你们看侧标。我送钱给你这边把钱送给你，你不要，没办法。今天看到没有，它的量出来12万张了拉尾盘上来今天早上你昨天拿到的嘛，对不对？昨天拿到，你今天早上可不可以买？早上在平盘下面给你买嘛，前面30-40分钟给你买嘛，对不对？老船长有没有送你钱？有了好，后面还要大涨了好。那么第二个阶段我要讲什么？各位看这边鸿华先进今天拉尾盘，你说丢高这不要开玩笑这个最后一盘拉多少你最后一盘钱卖掉的人收盘叫救护车对不对？我告诉你这一只股票你要小心我一直跟你们讲它要准备冲了。未来鸿华先进的股价，你们就记得老船长讲一句话，是你高攀不起，你不要开玩笑。它174亿的股本不是17亿，也不是1.7亿174亿今天拉尾盘鸿华先进早就接到了日本跟美国的大单你后面等着看那裕隆汽车当然要跟着发动我说过这里是钢板嘛，这边是钢板，这里没有电动车这里没有电动车，这边开始销售电动车第一名上来然后做打回来的动作，借券拼命卖，融资也在减。我说到这边是钢板不会跌，果然不会跌，要开始往上走。为什么？看一下2258，对，鸿华先进老船长，鸿华先进涨关裕隆什么事？裕隆汽车占鸿华先进43%，你说跟它有没有关系？你觉得呢？鸿华先进后面的爸爸叫做鸿海，鸿海一个月的营收是几千亿，他跟你玩扮家家酒、小儿科的游戏吗？他当然不玩鸿海我说过，集3000宠爱于一身，他玩的是什么？他玩的是苹果，他玩的是 AI， 他玩的是未来的电动车。为什么讲未来？因为鸿华先进不是很多年前就已经怎么样有的公司，是近几年跟裕隆汽车才有的公司。所以对于鸿华先进来讲，在电动车这一块，虽然它是比特斯拉要晚了这么多，比亚迪也晚了这么多，但是大家要去想整体的电子上中下游的垂直整合的代工水准，全世界第一名就是我们台湾特斯拉它会造吗？它不会特斯拉是怎么样设计研发，交由世界各地的电子公司来怎么样把它完成它这一台车子而里面的零件几乎都来自于台湾这样各位懂吧？
那你认为啦哈，技术在我们台湾呐，对，鸿华先进会输给特斯拉吗？绝对不可能。所以它很快在日本、在美国都拿到订单了。道理就在这个地方。那鸿海它这么大的一个企业，它要玩大的，它成立174亿的鸿华先进，它看的就是全球的市场。不管它是不是跟裕隆汽车合作造 N7，那是在台湾呐。台湾的市场就1咪咪嘛，很小嘛，对不对啊？光台湾这个很小1咪咪的公司，裕隆汽车就可以把裕隆汽车的 EPS 往上拉了。那放眼全球，你看裕隆汽车以后的 EPS 会到哪里呀？所以你们真的不要小看了。我认为裕隆汽车过去在你们眼里就是利用工对不对？扶不起的阿斗，扶不起的阿斗。可是现在的裕隆汽车可能会是台湾的未来之光啊！所以我在网络上看到一些250猪脑袋在那边啊，裕隆汽车很烂的，那些都是没有知识的草包啊！他们一辈子都是躲在键盘后面当那个很下贱的键盘侠。那一种人发表的言论，你看都不用看，他都不敢留自己的名字，都是弄一个什么假账号在那。我建议大家不要去看那一种，那种都是社会上底层的老鼠啊，明白吗？你要看正大光明的节目，讲的话对你才有帮助啊。所以今天我节目的总结很容易嘛，啊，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哈，就是电子股，除非你买台积电啊。除非你买台积电嘛，我相信大家都没买嘛，这个是2593亿的股本，你买台积电才会飙嘛，哈，那没有了台积电，其他电子股我觉得很多还在跌的哦，是不是？那你可以把目光放到传产股，传产股里面带有电子色彩很浓厚的就是电动车，造出来一台车子，它里面一堆电子零件，它不是电子股吗？它只是把它分在汽车类股。但是它的实质本质内涵还是怎么样？电子占绝大宗嘛，这样大家了解我的意思啊，那就是裕隆汽车，好，或者是怎么样？金融股，金融股已经沉寂很多年了。我们看国泰金，啊，国泰金啊上来了，哎，不要开玩笑哦，国泰金慢慢要上来了哦，它会不会过这里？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嘛。但是它是怎么样？严重被低估嘛。所以金融股如雨后春笋般的冒出来，推动了台湾的加权指数啊。所以你不要再放空了，你不要多少点就一定会死，没有这回事啊，明白吗？好，那股票也是一样啊，金融股一只一只的冒出来，刚刚好啊。星光金控它遇到这个大环境对它又有利，我说15块叫做基本呢，哈，起跳。那万一啊，最后节目我讲，万一有人要来并星光金呐，现在新闻都是讲中信金啊，台信金主管机关说好像是不行嘛，子公司什么的不行，那不管哈，中信金好像也不大可以，对不对？那我说万一啦，万一元大金要来并呢，两个都是私人的，元大金跟他并也是世界第一啊，不是啊，开玩笑，全台第一啦。元大金获利好不好？很好啊，一个获利这么好、这么棒的金控公司，我只是一个提议啦，一个点子啊。如果元大金控有心要来并星光金的话，这两个加起来一定是1+1大于2，因为元大它没有什么资产嘛，它没有像星光金哇在天龙国中的地方这么多棒的土地资产嘛。两个合并，我觉得是有互补的哦。虽然两间都是私人的嘛，对不对啊？这两个如果并起来的话，对元大是加分，对星光金当然也是加分啊。因为一个私人金控可以经营的这么好，像元大金这样子。大家绝对对它的经营是没有疑虑的，对不对？那它来辅助、来帮助星光金，那更好。这两个加起来应该叫什么名字？叫元星金控啊！哈哈，开玩笑啦，或星元金控随便啦啊。总之，如果再加上了金并的题材，那就是如虎添翼啊！大家明白吗？好，我觉得股票市场，人家说有没有天上掉下来的礼物，有的时候还真的有。好不好？把这一章等一下看清楚一点啊！我希望你们好好把握机会，不管是裕隆汽车或是星光金控，都是非常好啊，未来都有很大的一个成长的空间。你学会了吗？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拜拜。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